到饭饭之交，今天要带来的料理是碎蛋鸡腿拌饭。首先要准备的食材分别有米饭、鸡蛋、鸡腿、A 菜、蒜末和海苔碎，大家可截图保存哦。接下来我们将需要煮熟的食材放入锅内进行翻炒，这边我们翻炒的分别有 A 菜、鸡蛋与鸡腿肉。A 菜只要稍微翻炒个几分钟就可拿起，鸡蛋这边我们是准备小碎蛋哦。鸡腿肉的部分大家可切成小块些，方便食用。当然也要倒上准备好的酱汁，继续翻煮，这边可截图保存哦。扑面而来的鸡腿香气简直无敌犯规。拌饭最重要的当然还是米饭的环节啦，这边我们使用的是有机糙米，糙米被人体吸收的热量比白米少，口感较粗硬须细嚼慢咽，因此可使脑中更有饱食的感觉哦。食材备好之后，准备一个容器，拿上适量的米饭，依序加入刚刚备好的配料，摆放整齐，再加上海苔碎、碎蛋鸡腿拌饭就准备好咯。这个色泽的拌饭我就不跟你多说了，小声些，我要赶快藏起来自己偷吃咯。那记手哟，你也赶快来做做看吧。